接下来带来 FTB 整合包下载工具的介绍。首先打开软件，输入整合包的名称，再输入 Y， 就会自动下载整合包啦。等待一会，可以看一回整合包的介绍。等待一会后，会自动下载整合包啦。稍微等待一会，下载速度也与网速有关。整合包下载以后，拖到 PCL 启动器就可以直接安装啦。然后启动一下游戏，然后就可以游玩啦。好啦，FTB 整合包下载工具就介绍到这里啦。